受到国际大厂涨价效应以及供不应求的影响，2022年的开春 MOSFET 就锐不可挡，举凡是 5G 车用还有消费性电子通通都需要它。谢逸文分析师带来了六档 MOSFET 的关键标股，回档布局千万不要忘了它，请锁定今天的股市热炒店。股市热炒店，标股在里面。大家好，我是主持人诗伟。今天呢，台股下跌，有没有觉得有点紧张呢？我们赶快要邀请一位分析师来帮我们稳定军心。要来欢迎到的是谢逸文分析师老师，你好。嗨，诗伟好，所有的观众大家好，我是谢逸文分析师。老师今天要靠你了，我们赶快来看一下今天台股的内容，要来告诉大家，哇，元月真的是多变化，而且光这个礼拜呢，就忽多又忽空了，一下台积电跟国巨大涨，一下子呢又是出现了美国联准会转为鹰派，同时似乎疫情也再现。除此之外呢，包含了中小型股柜买指数已经是出现了连续五根的黑 K 了，是否危机再出现呢？另外老师要来告诉大家， MOSFET 有三个题材四个应用，现在涨价缺货，让 MOSFET 呢是锐不可挡，回档布局的时候请千万不要忘记它。好，来看到今天的台股是开高走低，在今天一开盘的时候原本直冲上了18444点，只可惜呢今天电子全指股呢表现都是相对弱势，台积电、大立光以及矽力 KY 还有盘面上你所知道的电子股几乎都是下跌的，航运股也跌，而唯一呢稍微有撑盘的就是包含了防疫概念股以及呢游戏股还有金融股的部分。今天台股呢最终是下跌了198点，跌幅是1.08%，收在了18169点，跌破了十日均线，成交量则是呈现增加3269亿。另外呢68亿，另外来看到是柜买指数的部分，柜买呢今天下跌了1.99%，成交量则是970亿。看到柜买呢已经是连续五天下跌的黑 K 了。好，我们这边呢要请教一下老师了。老师，我们看到大盘的部分呢、除了美国联准会转为鹰派，市场还在消化这个消息，美股呢今天是跌幅收敛，但依旧呢是相对比较弱势，那台股呢还加上了有疫情来搅局，老师你怎么看待呢？似乎这个礼拜忽多又忽空，有点无所适从啊。其实主持人，我比较不担心疫情的关系啦、因为为什么？我相信一点，就是我们台湾人很爱戴口罩，所以我觉得以就这个方面，不管是这个原型的病毒，还是 Delta， 还是到现在这个现在的这个新的这个病毒，我都觉得我们台湾防疫好，是我们全台湾人都是英雄啦。好，所以这全世界做得很好的清洁国家，对，我相信国外应该也是蛮佩服我们的啦。对，好，所以就这个。桃园这次事件，认为我觉得很快就它就会结束。好，但是大家一定要去知道一件事啊，就是说，只要法人听到这个Fed说要升息，是一定会做调节。好，这个以前我们在法人圈，你毕竟你就是遇到这个事情，你就是就资金面来讲，你就是要做紧缩嘛。好，你势必要做一些调节。那在调节过程当中，中小型的股票就很容易会去被急杀，很快速的杀。是。应该这么讲，我们不能说它是错杀，就是说你法人一定要调节你手上很多的股票嘛，因为我一定要做调节，好，所以你可以看到加权跟这个柜买的部分，你看它柜买就会杀的比较多。对，我们看到下一页柜买的部分呢，柜买呢已经是连续五天的黑 K 了，也就是说当大盘在创新高的时候，柜买其实是相反下跌的，但大盘跟柜买应该是两个有一个相关的程度的连接，那是一定的。你上市公司有的，你上柜公司几乎都有，一定是会有一个很绝大部分的连接。那这个差异性到下个礼拜，我认为会缩小。怎么说，老师？那我就会延伸到，就是下个礼拜，我认为中小型的股票会做一个反弹。好，怎么说呢？你可以看到，第一个，好，你看柜买跌比较深嘛？对。好，可是上市的这个加权的部分，它是跌比较少的。是。那你会发现一件事，这两个一定是同步的。
哦，没有说只是会有一些时间上的一些差距而已，它最后都会做一个所谓很呈现的一个收敛的状况，也就是同向的方向一起涨一起跌。好，比如说你上次在创新高，那可能上柜可能没有创新高，可是过一阵子它就会创新高。好，它一定是做一个所谓的，它不会一模一样，但是它的那个类比是非常非常的像的。好，可以，你大家可以看到上柜这一波跌的比较深，你反而会，你应该去注意一件事，未来在下个礼拜是会不会有柜买中小型股票的买点出现？哦，好，但是思伟，我还要附注一句话，我们家所有看到的股票，请你都一定要设停损点，好，因为毕竟我们是跟各位讲是在。有点在逆势的过程当中去接股票，好，那态度就要对，什么态度？一定要设停损点的部分。OK， 好，没问题。所以刚刚谢英文老师说的非常好啊，当今天呢大盘跟柜买呢涨跌不一样的时候，其实一定就是一个补涨或一个补跌嘛。是，但最有可能是老师刚刚有讲到了中小型股，有可能在下礼拜就会这样见到补涨的效应出来。那说不定两个一起涨也不一定。对啊，所以中小型股下礼拜有机会见低点，然后出现买点。当然，而且老师，你刚刚讲的好好哦，台湾的防疫真的做得很好。你看，像现在台湾大概才八例、十二例左右，但美国是一天一百万例耶。然后在这种状况之下，道琼指数还在创新高。真的，那刚所以其实不用太过担心，真的不用太过担心，不要太去担心这样子的事情啊。我觉得说一句很实在的话啦，你就把口罩戴好。就好了 ，OK， 对不对？好，然后那洗手啦，喷酒精，保持那个好的社交距离，对对对对对对对。那另外也要请教一下老师了，老师，既然下个礼拜柜买很有可能就会出现好的低点反弹，出现了一些好的买点的话，是，那有没有一些的中小型股市老师可以跟大家分享？尤其今天在盘中哦，非常强势的都是一些生技股啦、防疫概念股啦，还有包含了游戏股，是，游戏股是一开盘就涨停，然后锁到最后，是超强，是我们可以看到很多档游戏股票都锁涨停，好，都是出现了一个很强的这个涨势。那当然，人家有此一说啦，我就说这个疫情开始怎么样怎么样，那宅经济可能又要出现，对，有可能要在家里玩明星三缺一了。好，那我倒不这么认为啦，我还是会比较挑剔的在里面去选到一些比较我认为对未来来讲是比较好的公司跟股票，就是说他们公司的题材会比较延展性的。好，比如说3687的 Oh My God。那你不要认为说我今天它涨停板我才拿出来讲，并不是，也不是因为它切入什么这个 NFT， 然后一定怎么样怎么样。那老师是看中 Oh My God 什么？其实我可以告诉大家，就是说第一个它有两个子公司，它旗下有一个叫欧富宝。哦，好，欧宝大名就是一个。做一个金流的公司，好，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全球的这个金流啊，好，就这个所谓的这个网络的这个金流，第三方支付的金流，去年到达750亿，尤其在这个疫情之下，大家习惯网络交易，对，这个手续费不得了，好，这个金流不得了。什么叫金流？我为什么说金流不得了？就是说我在750亿的过程当中，我让这个钱多留在我身边一个礼拜，我先跟你收钱了，但是我支付厂商是晚一个礼拜，是，那我告诉你这个利息费用就可以赚多少，你知道吗？哦，好，欧富宝，对，好，好，那再一个，还有一个就是绿界，绿界科技，绿界科技也是 Oh my God 的，它有31%的、這個、股权吗？对，没错，没错，绿界科技是我们新贵的千金股，1200现在。股王啊，它有30%哦 ，OK。那你看它这个里面，光绿界这档股票，只要上市做投资认列了，你觉得现在 Oh my God 会很贵吗？所以老师，你的意思是 Oh my God 不只是游戏股，人家货真价实，金价有人看齐耶，对，有金流，好，然后还有绿界 ，OK， 然后绿界有30%，好。那老师除了游戏股之外，你还有看好哪一些中小型股的部分？好，我们之前有跟大家介绍的这个6806的这个深威能源，好，说实在的啦，你可以看到就图形来看，你会发现它真的是相对在低档。对，那讲句很实在的话，我们很早去介绍它，到现在来讲，其实股价才开始要动嘛，其实不是，我们还是看好它的基本面。好，为什么？大家可以看到11月份的营收创下新高。十月份营收大概是7亿左右，是，好，那今天又公布了所谓的12月份的营收，是，思伟让你猜猜看，12月份营收多少？不知道哎。好，来，我跟你讲，大概是14亿啊，11月，11月7亿，已经创新高了。12月就是11月的两倍，对。然后，一整年下来，总共做了43亿的生意。
可是单月一个月十二月就创下十四亿的营收，哇，超强哎！哦，当然有点认列的时间序的关系啊，对对对。可是大家可以看到，以这家公司来看，又在低档又在底部，那又是有关所谓的这个储能相关的股票，再加上它的营收是这么的好，我觉得为什么不能去买它投资它 ？OK，虽然我们早一点买了，我们早一点介绍了，但是我到现在都还认为，这样的股票在低档就是大家稍微要留意一下，注意一下。你看跌200点，它还能够有这样的涨幅，了不起！因为今天大盘跌，但是它没有跌哦，它是上涨的，而且涨幅高达了8%哦。这是温能源的部分。好，非常感谢谢老师帮我们的做分析。接下来看到三大法人，今天三大法人合计是卖超了153亿，外资卖超132亿，投信则是买超了1亿。来看到外资买些什么？外资今天依旧大幅买超了金融股，包含了新光金、台气银、富彩、中信金、玉山金，卖了华航、群创、友达、联电以及长荣，我今天卖出去的这些个股都是翻黑的。另外来看到投信今天买了开发金、台表科、人保以及富彩跟宏基，卖了景硕、强茂、华通、国产以及创意，提供给大家来做参考。今天主题谢老师要来告诉大家 MOSFET 三个题材四个应用，回档布局千万不要忘了它。我们先进一段广告，请上网搜寻股市热炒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哪些股票会涨？哪些股票会跌？独家标股在哪里？股市热炒店告诉你。虽然2022年的一开盘呢，台股就有些震荡，但是有一个族群你一定不能忽略它，就是 MOSFET 族群。来看到今天主题要来告诉大家，因为涨价以及缺货的效应，接下来如果台股回档布局，请千万不要忘记 MOSFET。 有请谢逸文老师，欢迎老师。好吧，这个其实很多股票都已经爆过大量，爆过太大量的股票，又在高档的股票，我就不太建议大家去做一个所谓的追逐的动作了。好，那你可以看到半导体的股票，你看除了台积电啊、联电啊，哦，这个好多股票，包含设备的供应链的，大致上都涨过一轮的。好，那你会发现有一个族群，它就是在低档，它就是没有太涨，没有太大涨，就是 MOSFET 的族群。所以它讲今年元月算是补涨行情吗？有人说它是补涨，哎，应该这么讲啦。我认为题材是对的，方向是对的，是，那就是等它发酵的时机嘛。我们不能说哎一定怎么样，可是我可以告诉各位，现在去买它的机会，赢的机会蛮大的。我们等一下解释给大家听。好，我们来看一下老师带来的资料，要来告诉大家的是在 MOSFET 的部分呢，有关于它的全球的市场的规模，有请老师。好，这个 MOSFET 就是比较属于所谓的这个功率半导体啦。什么叫功率半导体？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就是说，我要把这个好，比如说像发射器，好，电台啦、radio 啦，或者是说这个通有关通讯的东西，好，我一定要把这个微小的讯号，放大出去，让对方收到，好，所以就会有一个所谓的叫功率，我们以前叫功率电晶体啦，对，好，那电晶体之后叫功率半导体，那这个东西它很重要的是什么？就是说它可以，它就是一个放大元件，它要把讯号放大，它要把功率放大。好，所以这个部分在几乎在所有的器材里面大致上都用得到。好，那所以这个市场算是蛮大的。我们再来看这个下一张。好，这个大部分用在哪里？好，为什么要做这一张图？好，比如说通讯传播啦、电脑啦，好，这个工业啦，好，这个消费者的部分呢，消费者大概就是属于这个消费者的这个消费形态的一些，什么笔电啊、手机啊、电竞手娃娃啦、娃娃，我说的娃娃是那种是会出声音的那种娃娃、玩具之类的，那个都算消费者。好，你大家可以看到哈，有一个很大众的地方在所谓的这个汽车业。好，为什么要去强调这一块呢？因为汽车的毛率很高。好，大家都知道，今年汽车的晶片大缺货。对。好，那你可能车先给你了，可能三个月之后才把晶片装上去，因为晶片还没有来。如果你强迫要车的话，那只能这么干这么办了。好，那我们再看下一张，为什么汽车很重要？来，我们可以看到，好，这个新电动这个充电桩的部分。好，有关功率需求的，要把功率放大的，你可以看到，好，大致上都是要用到所谓的这个 MOSFET。好，那你可以看到，四位这四个里面几乎都是高毛利的，是，好，包含新能源车就是所谓的电动车嘛，对，好，这个充电桩，你要有电动车就要有充电桩啊，对，好，这个5G 的基站，你看到现在我们还没有说非常非常的多嘛，啊，通讯器材、通讯需求这是一定要的，对，好，这个你看 Type C USB。哦，这个 PD 的这个充电器，你可以都可以看到，这都是属于在市场上比较，
比较尖端的科技啦，比较高科技一点的，而且都是属于每个人每天几乎都要用到的东西，所以未来最重要的设备，这个部分的东西新又好，那毛利率就会相对高。嗯，那毛利率高，相对的我可以就可以给所谓的中下游的厂商比较合理的利润。嗯，哦，所以 MOSFET 这个部分，我们家可以再来看一下，说它的需求可以到达所谓的明年年中了。OK， 哦，所以哦，大家都不用去，我们等一下看线图最准啦，好，我们就知道说它的位阶跟它我们现在所讲的东西有没有合理性。好，所以呢 ，MOSFET 其实是有四大应用啊，包含了比如说像是消费性电子需求、5G、新能源车以及充电桩、工业应用等等。在这四大需求之下呢，再加上涨价效应，让 MOSFET 呢真的是供不应求。然后老师呢帮大家整理了六档的标股，我们首先现在看到第一档呢是大家非常熟悉的捷力。好，我每次看到这一档，我就会想说是周杰伦概念股。因为有周杰伦，周杰伦跟王力宏，哎，不要，不能，现在不能讲，现在叫黄力宏，不是啦，就是，老师很有时事敏感的 view。好了，捷力，捷力，方便大家记，对，好，捷力，那个社会在宅建机这个电脑的这个市场需求了，嗯。大致上你可以看一下，嗯，其实师傅你大概也看得出来吧，这应该没什么涨吧，对对，台积电也涨过了，国巨也涨过了，鸿海也涨过了，大致上半导体的什么什么什么星云啊，瑞云啊，全部都半导体的部分，这供应链的部分，嗯，设备的部分全部都涨一波了，连第三代半导体也稍微涨了几天了，可是你会发现就是 MOSFET 没什么涨，你可以看到捷力有没有涨，没有，好在我可以这样跟你讲，好在这一波所谓的这个美国说要调这个利率啊，嗯，好，才能顺势把它打下来，不然我认为应该打不下来，嗯，好，这刚才启动嘛，嗯，好，有量有价啦，对，也在所谓的突破高点了。它礼拜一的那一根红 K 真的是蛮明显的，对，只可惜今天是受到大盘的影响，所以今天也是收黑了，早就上去了。对，可是老师，我觉得这会不会也是相对一个好消息，就是当它今天回档到五日线之下，大家反而可以来好好的研究做布局。好，这回到我们刚所讨论的一个问题，嗯，好，你现在来看，以今天的 K 棒来看，是有点小逆势啦，是，好，那大家千万记得，嗯，好，无论如何，你在下礼拜。配合着大盘，我们说大盘中小型的股票，应该下个礼拜一、礼拜二会落底嘛，会有个低点，现在可以去抢一个反弹。好，配合大盘，也配合这一档股票时事，好，再给各位加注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好，我等一下所介绍的股票，无论你是下礼拜一去抢，下礼拜二去抢，无论如何都要设一个5%停损点。好，没问题，好不好？既然是低档了，我们刚刚说买到的赢的机会很大，不代表没有输的机会。好，既然有这个机会在。嗯，态度要对，保持良好的操作习惯，是，哦，就给他设个5%的停损。老师好棒哦！下一档我们看到是布鼎了，布鼎呢最近的走势也是相对来讲比较弱势一点点，但是我们刚刚有讲到的是我们要回档布局，不要忘记 MOSFET 了。那现在来到了月线之下，季线之下的布鼎，老师怎么看待呢？老师，你看，师傅，你看这礼拜多漂亮，嗯，好好的，嗯，红棒也破了所谓的前高，礼拜一哦，才一根红飞上去，对。对对对，哦，2、3、4、5全部都掉下来，而且都，嗯，每一个都有缺口，嗯，每一个都是带黑棒，嗯，好，那一样嘛，你看现在已经来到，我现在是没有办法画线啊，嗯，你可以看到那个105块那条线，100块那条线，支撑线吗？好，那一样嘛，我们就设在那边等它，嗯，设个5%的停损，嗯，试试看啊 ，OK， 对不对？好，没有涨的股票，嗯，相对未来有高毛率的产品，而且订单都已经来到所谓的明年中后了，嗯。为什么不能去试一下？嗯，对不对？好，当然啦，如果你觉得它高价没关系，等一下我们会有比较中低价的股票。你觉得捷力也高了价格啦，哈，嗯，这个老师啊，这个富鼎也是大概100块以上，我们等一下会有比较低的股票。那我们再来看下一档。好，下一档呢也是跟富鼎一样的数一数二的尼克森。嗯，尼克森第三代半导体，对，对不对？然后又做所谓的这个 MOSFET。嗯，好，那这个都是未来在今年的。所谓开始所谓的不好包含你说经济成长啦，还是后疫情时代啊，嗯，我认为这个消费性的产品对 MOSFET 来讲都是一个非常好非常好的一个注意经济状况，这个营收会带动成长啦，嗯，那你可以看到第三代半导体这是非做不可的事情嘛，不管是碳化系，还是其他的这个所谓的化合物半导体，不管，它就是一个所谓的未来的趋势，你要走到大功率体积小，你要低耗能的，你就是要走第三代半导体，嗯，好，来，尼克森有涨吗？嗯，大家可以看到横向整理大概将近2个月的时间，是，对不对？对，哎，本来也是哦，
礼拜一、礼拜二、礼拜三都还不错，都还好好的哦。就礼拜四、礼拜五下来，我说了嘛，如果没有这个所谓的升息的这样子的突如其来的消息跟意外，真的杀得大家措手不及，这种行情也不，这种股票也不会下来。那回档才是好找好买点的时候啊。对啊，我们可以看到，你看像昨天。稍微有回哦，嗯，你可以看到去查一下外资的资料，是，其实外资还是有点买 ，OK， 法人还是有在买。尼克森啊，他也未来呢有望可以拿下鸿海六寸代工厂的产能。接下来看到下一个个股呢，是跟大家分享到的大中，好，大中就比较高价，量就比较小了，但是一样，我们把它做一并的介绍。你可以看到同个族群里面，礼拜一、礼拜二都是在点火了，对，好，那你相对的，你刚那几档股票出，我们先撇开高价跟低价的问题，位阶来讲都差不多，都不算高了，嗯。好，对不对？附顶甚至还有做突破嘛？但可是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件事？嗯，这几档我刚介绍的这几档股票啦，附顶啦、大中啦、捷力啦、尼克森，怎么了？其实是美国总统怎样现行最好啊？什么意思？因为尼克森有当过美国总统，尼克森其实他的现行是最好的。哦哦，好。对好好啊，大中不是说不介绍给我第一个嘛？你会觉得他高价，你会觉得他高价。第二个，他量真的是比较少啦。嗯。好，因为我在其他节目都叫尼克森叫美国总统。哦，了解。就有人会猜出来。我现在了解了。就会有人猜出来呢。好好好，OK， 这是大中的部分。有了大中，当然也要有大力士了。来看到下一档呢，就是力士老师。哦，这是比较属于新贵的股票。嗯。好，大力士那也是一样，他也是 MOSFET 啦。大家可以知道他，八十几块这边也是横向整理很久很久。嗯，那我们据我们侧面所知道啦，它去年的第四季营收非常非常的不错。嗯，好，那也是一样，它就是属于在比较这个中功率、大功率的部分。嗯，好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电源供应器啊，好网通伺服器啊 ，NB 之类的啊。嗯，好，这个笔记型电脑跟家用电脑它都有在做，都有用它的产品。嗯，那相对的在跟大品牌合作的过程当中，它的毛率。也算蛮高的，哦，当然它有一些所谓的这个专利的部分，哦，所以大家对这样股票不熟啦，大家可以做一下功课，好，我觉得好不好？好，没问题，让大家多清楚之外，自己要做一点功课，了解，好，这现行是绝对漂亮的啦。好，下一档呢，我们要来看到是老师帮大家额外补充的 bonus 茂达，来来来，这个茂达就跟刚才的应该算捷力算蛮像的，对，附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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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为什么？因为你看那条线也是一样，好，就要来到前低了，而且是第二次挑战，第三次挑战。相对的，如果你不嫌它高价的话，没有关系，一样嘛，在颈线附近试图的去做买单，然后一样设5%的停损，嗯，好不好？好，那也是非常的漂亮。好，那你说它，因为这一次所谓的这个。升息，然后说马上破线了，这档股票要走空头。我觉得，就所谓的题材跟基本面来讲，我觉得不至于啦。嗯，好，除非你觉得说有个疑虑，就是说，哎，它高价可能投信持有股数太多的，会有点做一些，会有点涨的，会有点脱离耐水啊。这个我倒觉得有可能，这个我觉得倒有可能。那但是一样还是一样，任何事都有都要有想法，除了想法以外。把我们的安全措施做好，好，就是5%停损设好，安利的后啊。我超级喜欢谢老师，每次都一直强调纪律、纪律、纪律。操作的时候，即使是逢低布局，也不要忘记设停损点，跟有纪律的操作非常的重要。但 MOSFET 老师虽然今天因为台股的关系哦，礼拜五，所以呢，几乎大部分的股票呢都是下跌的，因为真的我今天很少看到不跌的电子股。但是您在 MOSFET 这个族群，2022年依旧是看好的吗？非常看好。嗯，我觉得在下礼拜还有一档股票，对，叫立志哦，对，要上，是没错，他跟 MOSFET 也是很有关系，很有关系，而且他将近千金哦，对对，好，他现在的市场上的价格大概800多块，对对，大家可以仔细的观察一下，那这跟 MOSFET 都是有相关关系，都是趁这个题材，然后现行是对的，题材是对的，方向是对的，然后有未来的东西，所以我觉得。OK 啦，我觉得 OK 啦，真的啦。我只能说，如果观察好，就赶快小心上车吧。我们要来感谢谢逸文老师，谢谢，谢谢，拜拜。好，接下来呢，来看到的是呢，我们在今天星期五要推出的周末热炒店招牌菜精选强势股，是由我们的分析师们所票选，下个礼拜最会涨、最具有可能会涨的强势股哦，跟大家一档一档来分享。首先呢，先来看到的是今天呢，总共有六档：华汉、尼克森、橘子、万润、东森以及玉龙。我们先来看到的是华汉的部分，华汉的部分呢，在这个礼拜一的时候呢大涨，因为呢传出了，不是传出，是确定了。
Google 入主华汉，变成了第三大股东，而且呢，他呢大概花了11亿左右。老师，你怎么看待华汉的部分呢？这也是鸿海的相关概念股。我相信有人去推荐他，也是因为这一个所谓的合作案呐、啊，是私募的合作案。嗯，当然了、啊、，Google 一定是一个全球性的知名公司，应该不会有人不认识他啦。对，好，就鸿海集团跟他连坐，那真的是一个大火花在了。那至于再拉回修正到什么时候去买，我认为也是一样。好，在前次的低点。好，这个二三字头，我觉得蛮有投资的这个意味可以占哦。好，这二三级啦，应该这么讲，二三级字头。好，下一档呢，我们要来看到的是万润了。万润当然大家最熟悉的就是它是半导体的相关设备厂哦，而且呢，万润它呢，法人也预估它第四季的营收呢，虽然有可能会低于第三季，但全年依旧是可以写下新高。在半导体不断高涨的时候，设备厂万润也跟大家一块来分享。而且今天礼拜五台股跌，但是万润是小涨的哦，很强哎，老师，这样很强啊，非常强。你看用技术面、用价量关系来看，我觉得都还没走完。那一样嘛，那相对的就是说，半导体我们刚刚所讲的台积电的供应商，你可以看到有没有走完？我觉得还没走完。为什么？你看台中啦、高雄啦、台南啦、日本啦、好，这个美国都要设厂，那都要设厂，你觉得设备厂会不会好？会，一定会，对不对？好啊，下一档呢，就是我们刚刚呢讲到的尼克森的部分了。MOSFET 的族群，2022年已经确定，这是已经确定了嘛？供不应求跟涨价，是这个是已经确定的，就看股价何时会有所表现了。也请大家密切观察尼克森。下一档我们要来看到的是东森呢、哦。东森呢，当然大家最熟悉的就是东森购物了。是东森购物今年前三季的 EPS 是15.79元，年增25%，光是前三季哦，已经超越过去年一整年的前年一整年的收入了。所以呢，东森购物啊，真的是还蛮赚钱的。加上东森新媒体的部分，相信呢，大家对于东森的后市可以期待。老师有要特别提醒的吗？金鸡母，因为去年就是有所谓的疫情嘛，对对，连我老婆都在家里购物啊，买很多。对对对对，好，下一档呢是老师应该非常熟悉的橘子了，这也是我们游戏股当中非常受到瞩目的标股。老师是、这是我的童年啊，我以前玩过天堂，哎，游戏橘子。好了，那橘子当然也是有搭到所谓的这个 NFT 的这个题材，但是我都会觉得哈，就是说你基本上你本业都要先顾好了。如果你本业是有赚钱的，是 OK 的，你说你再衍生出来什么什么其他的东西，我觉得到会比较值得所谓的长期投资啦。好，那我们先不要看 NFT 的部分，那你可以看到它营收不错，那你也可以看到所谓的宅经济在今年真的是有所谓的这个开始。好，消费习惯的改变是，那或者是说由这个电脑到平板到手机都有所谓的这个，每一个人都有一些所谓的游戏在。对，好，那也会储一点值。我觉得这样的股票就用技术线来操作就好了。好，那以现在来讲都算强势啦。好，现在最后一档呢，我们要跟大家呢来看到是玉龙的部分哦。玉龙呢其实是有点母凭子贵哦，因为它旗下的金鸡母。玉融企业融资的融哦，他们是做汽车贷款的，光是去年11月的获利呢，就首次的突破5亿元的大关，而且全年的 EPS 预估是从13元开始起跳。你所不知道的玉融，它除了跟鸿海有合作之外，它旗下的金鸡母玉融企业也有非常棒的表现，跟大家一块的来做分享。节目最后，我们再次的回顾一下这几档了，包含华汉、尼克森、橘子、万润、东森跟玉融，提供给大家来做参考。希望下个礼拜台股有更棒的好表现。好，如果你喜欢股市的炒店，喜欢今天谢逸文分析师所带来的内容的话，非常欢迎大家可以加入谢老师的 Liet 跟 Telegram， 就在我们的荧幕上面。谢老师除了专研低轨道卫星 MOSFET 之外，连游戏股老师都很擅长，赶快跟老师来做更多的交流跟互动。喜欢股市的炒店的话，周一到周五的晚上9点半，我们都在 YouTube 首播，非常欢迎大家呢可以在下方留言，任何的问题都可以来请教我们的分析师。我们也非常的谢谢谢老师，谢谢，谢谢，谢谢主持人。拜拜，下礼拜台股加油！拜拜。